李杰兄，魏总司令、朱德帅、十八集团军各师师长前来报道。欢迎啊，彭副总司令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贺师长。你好，啊，刘师长。你好，林师长。请，请，请。魏副总司令，有什么指示啊？我哪有什么指示啊？是蒋委员长请第一、第二战区师长以上将官去洛阳，聆听他对下一阶段抗日的训示。我们是坐火车还是汽车？全都坐火车。哎，何时动身？今天晚上。请。请坐。好，请。阎锡山长官到，第二战区副司令卫立煌将军到，第二战区副司令朱德将军到。哎呀，哈哈，魏员长好，百川呐、啊，坐坐坐。魏员长，好，坐。魏员长，哎呀，一路上劳累辛苦了。哎，玉姐啊，嗯，好像我们是同根吧？是的，我记得自辛亥之日起，你我就在先总理的领导下共同奋斗过。是的，可是到后来，啊、我们好了好了，那些不愉快的事不要提它了。朱将军，在我讲话之前，能否把八路军的将领给我介绍一下？好的。这位就是八路军的副总司令，被我们毛泽东主席誉为谁敢横刀立马，为我彭大将军的彭德怀同志。久闻大名，如雷贯耳啊。请坐。这位是120师的贺龙师长。委员长，还记得我吧？记得记得，当年在北伐的时候，你可是我的部下呀。当时你已经官居军长之职了，可眼下我又变成你领导下的一个师长了。像你这样的忠义之人，用不了多久就会升任军长的。请坐。他是129师师长刘伯承。川中大将，久闻其名啊。当年在打内战的时候，委员长就听说过共匪参谋长刘伯承三个字。这事儿，请坐。啊，这位是115师师长，不用介绍。我黄埔四期学生，现任第十八集团军115师的师长林彪。谢谢校长，还记得我。平型官之意打得非常好，给中华民族争了光。我希望你在今后的抗战中百尺竿头更进一步。是，请坐。吴院长辛苦了。辛苦了。吴院长。吴院长好。辛苦了。各位将军都请落座吧。请坐，朱将军。啊，委员长，请。请吧。百川，请坐。请请请吧，请吧。啊，请吧。魏将军，请。各位将军，大家都请坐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方才，在恭候诸位将领到来之际。我忽然想起了国父中山先生常讲的一句话，吾党所持之民族主义，是为团结国内各民族，完成一大中华民族。对内以促全国民族之进化，对外以谋世界民族之平等。
作为中山先生的学生，全国的最高统帅，我当以此为毕生的追求。今天为了中华民族的存亡与复兴，我们大家集集一堂，心恨盼不胜见。你们是知道的，我平日从不饮酒，宴客之时便只喝白水，但今天例外，我愿意和诸位将领一起喝干这杯酒。请来，干！啊，请坐。下面我要讲一讲我抗日的决心。北线自平津陷落之后，太原又失守；南线自上海陷落，首都南京又遭到了日军的疯狂屠杀，数百万同胞受苦受难。但是我没有被日寇的疯狂屠杀所吓倒，相反更坚定了我要把日寇从中国赶出去的决心。下面我向诸位将领交个礼，也就是下一步我打算怎么办。南线为了切断敌人南北对进、打通津浦线的战略意图，我打算在古战场徐州搞一次决定中国命运的大会战。北线趁着日寇调重兵南下之机，收复太原，收复华北，